Hello， 大家好，我是首富。今天给大家拆解一个全网爆火的 AI 让老照片动起来的这样的一个教程。那么我们自己呢，通过蹭热点的形式，一天现在能赚3000左右啊。那么这个教程里面也内含免费的工具，也可一键生成啊。那么这一种的这个项目介绍呢，大家可以先看一下。这种点赞非常恐怖，包括评论也都非常恐怖。这种就是典型的风口项目啊，就是它这一阵儿正在热点上，你只要做，你只要发，就是会有流量的啊。这种老照片，然后让视频动起来，那这种因为牵扯到一些情感，所以说你的背景音乐加的好一点，这种视频非常的有数据。又再加上现在它正属于一个热点，这种就是典型的热点项目。所以说，如果说你要做的话，一定要当下立马看完这个东西就要去做，只有现在做，你才能对吧？蹭到热点，日赚3000啊！如下图，就是把一张照片啊翻新上色，利用 AI 工具来进行一键生成，再搭配了一些怀旧的音乐，瞬间就能让人泪目。每个人都有逝去的青春，或者说是已故的亲人，谁看谁不迷糊呢？对吧？那这个呢，就是我们一个展现形式。那么关于这个项目的热度我就不多说了啊。目前呢是全网最大的一个项目，热度的话大，就相当于流量大、势能大、机会大，不管是涨粉还是变现，都有事半功倍的效果啊。那么这种内容其实制作起来也很简单，比起真人口播视频带货，就是这一种的这个内容简直就是傻瓜式操作啊！因为你只需要一张老照片，你就可以立马修复成让视频直接动起来啊，让视频直接动起来的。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关于这个视频，对吧？试想一下，对吧？如果这是童年的你，然后呢你已故的亲人背着你，竟然动起来了。就加上这种怀旧的这种音乐，谁看谁都迷糊。所以说这个是属于目前流量最大的这样的一个项目啊。那么好，这个呢就是关于我们一整个的一个项目介绍啊。你去淘宝上搜这种老照片修复，你都会发现它的销量非常的高，3万多啊，3万多。这个项目呢现在是属于一个风口项目，但是呢一直是可以做的啊。这个其实就是说你掌握了这门技术你就可以来做这个项目啊。只要你知道这个工具，掌握了这门技术，你就可以做这个项目的。它没有一些什么壁垒的啊。那么很多人会问你们通过什么形式变现多重变现啊。如果说你直接想在公寓上变现，那通过小红书涨粉接商单，对吧？那我们4000多的你包括通过视频号发布创作者分成计划，每一天都是1000多，看每一天都是1000多，600，1000多，1000多，2000，3000，对吧？为什么呢？就是因为现在这个项目就是处于一个正火爆的一个项目。再一个呢，你可以把这一种老照片修复拿去闲鱼去淘宝去卖你说就是比如说你卖个10块，卖个20、30我给你老照片修复一下，我让你的老照片动起来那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那再一个，对吧？你去各大公寓平台抖音、小红书上去发，你看去发，然后他们就会问做一个这种视频多少钱69块9 69块9 50块钱一张这一种还是有很大需求的那么这个呢就是关于我们的这样的一个项目介绍当然大家如果在操作中有任何不懂的，可以加我的微信免费向我提问好，那我们下节课见。哈喽，大家好，我是首富。那么今天这一节课呢，就直接废话不多说跟大家说一下关于这一种的一个制作教程首先第一步，如果说你有自己的老照片，你可以自己上传你的老照片如果说你没有老照片的话，我们需要找一些老照片来进行示例。那么首先呢，我们可以到这个百度上面你就搜索搜索老照片农村，对吧？搜索老照片农村，老照片农村它就会出现，你看非常多的这样的一个就是很怀旧的这样的一个东西我们就拿这张图来说吧，这张图其实就很好，对吧？这张图就是很有记忆感好，那么我们把这张照片OK， 我们发送到我们的手机里面，因为这个制作视频动起来的这个软件呢是手机就可以操作的那么我们把它上传到手机里面来以后我们会发现我先等一下我先把这个手机跟电脑投一下屏
啊，投一下屏。稍微等一下。好，投屏完了啊。好，我们把这张照片传到手机里面以后 ，OK， 我们在手机里面操作哈，在手机里面操作啊，就拿我们这张照片来举例啊，拿这张照片来举例。首先我们需要下载一个软件啊，下载一个软件，在各大应用商城里面啊都可以搜。这个软件是大厂的软件，叫快影啊，快影，影子的影啊，影子的影，快影 ，OK， 快影，对，就是这个软件啊，就是这个软件。好，我们打开啊，我已经下好了。我已经下好了啊。我们打开之后啊，它会来到我们的这个主页啊，主页。快影实际上跟剪映是差不多的这样的一个工具啊。好，那么在主页我们可以看到啊，这边有一个啊什么 AI 创作啊，有一个 AI 创作啊 ，AI 创作，它这里有一个 AI 声视频啊，限时啊内测免费啊，是可以免费用的啊，可以免费用的。好，那么 OK。我们点击这儿啊，点击这儿这个生成视频啊，生成视频啊，你看它这是需要啊，我已经处理过非常非常多了。你看我让这个熊猫动起来啊，你看熊猫动起来啊，熊猫它就能动起来。我没有修复老照片，但是我修复了这些东西，你只需要下达指令就可以了啊，你只需要说下达指令。好。如果说你也在外面找一些属于自己的一些副业，渴望呢，希望用副业来改善一下自己的生活，完全没有必要去外面付一些乱七八糟的学费哈。首付这边呢有24年最新的450个网赚项目的搞钱方法啊。如果说你想要领取的话，可以添加我的微信，免费发给大家啊，全部免费发给大家啊。好 ，OK， 我们来进行一个生成视频。OK， 点开这儿之后啊，它有一个文声视频，有一个图声视频。图声视频啊，我们点图声视频啊，好，图声视频啊，选择照片啊，选择照片。好，我们在这儿好，选择好我们的这个老照片啊，选择好我们的这个老照片。OK， 它让素材导入一下啊，素材导入一下。那么底下这边呢对吧？你是需要写一些提示词啊，什么提示词呢？你到底想让谁动起来啊？你比如说让老奶奶穿蓝色衣服的老奶奶往前走2步往前走2步你看这样之后 ，OK， 你点这个视频生成我就输入简单一个指令简单的一个指令它正在处理中正在处理中，一会儿处理好了之后这个老奶奶她这张照片里的人她就会往前走一下往前走一下的，对吧？那么如果说这个东西你生成的不满意，那只能说是什么呢？只能说你的描述词你的描述词不是很对很对。你比如说你让戴头巾他头动一下呀，或者说脚动一下，嘴动一下，这些都是可以的，只能说你的描述词不是很对这个软件是免费可以用的免费可以用的文字描述那儿就是你要这张照片你要改变，你到底要改变一些什么需求改变一些什么需求好，那么 OK 我们因为还需要等那么3-4分钟所以说我们就这个直接跳过，跟大家说该接下来生成之后在该如何去剪映里面，对吧？把我们的视频给拼一下给拼一下。那么好，我们现在呢就当做那个视频 OK 已经制作完成了。那么我们如何把图片跟视频来进行拼接一下呢？那很简单，首先呢我们打开剪映当然你用这个叫什么快影也可以它是一样的，只不过呢我用剪映用习惯了用剪映用习惯了。好，我们打开剪映打开剪映等一下手机有点卡好，我们打开剪映之后 OK， 我们点这个开始创作嘛开始创作嘛我们有生成的视频，我们呢当然了也有照片对吧？我们 OK 点我们的照片点我们的照片点照片，点添加点添加你就会发现我们这张老照片的就拿这个举例，我们这张老照片的照片已经出来了已经出来了。好OK， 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需要调整一下整体的这样的一个比例调整整体的对，我们就要调整成什么，对吧？16:9的比例16:9的比例。好，我们把它往上移把它往上移你再或者说你觉得比例不合适，那就对吧？就按照抖音的这个逻辑去调就可以了这个3:4应该是可以的3:4OK，
到这儿啊，到这儿啊，那么我们再加一下我们的这个画中画，我们的这个画中画的话，就是我们已经制作好的这样的一个视频啊，我们已经制作好的这样的一个视频，好，然后到这儿，对吧？你看比例尺寸刚刚好啊，对吧？你看你点这儿，等一下啊，哎，缩短一下，好，就你可以看一下。对吧 ？OK， 我们的视频就已经做好了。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背景音乐对吧，也加了一点就是伤感一点的伤感一点的。你看这种对比对吧？这个上面是一个静态的，而下面呢，它真的是一个活生生的一个人物。所有人都有青春，所有人都有小时候，甚至说所有人都有已故去的至亲那么这一种的流量之所以大呢，就是因为它掺杂着情感。情感这个事呢，是个人都会有是个人都会有的。对，所以说那你看我们这样的视频就已经制作完成了制作完成了。那视频也很短视频也很短。那么你如果觉得视频短，你可以再多加几个这样举例的多加几个这样举例的，无非都是用刚才我们用那个工具用那个工具把它搞定就好了好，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正常的导出就 OK 了我们一个视频就已经制作完成了。那么我们对吧，可以把它发到小红书发到这个抖音里面都没问题的那么我们下节课呢，我会跟大家说一下如何在各大平台来进行这样的一个发布好，那么我们下节课见。那么 Hello 大家好，这节课呢教大家如何对吧，在各大平台来进行这样的一个发布为什么说单独要拿出这样的一节课来说呢因为呢我们各大这个平台的账号都是需要养号的并且呢是需要加标签的，所以说我单独来讲这一节课就是那么第一呢就是前期养号，那么视频号呢基本上是不需要养号的，抖音和小红书都需要养号注册的时候我们还是遵循什么一机一卡一号用手机的流量注册新号，不要直接发作品大热门项目也许可以说忽略这一点，但是每天去搜索老照片老照片动起来等关键词，浏览同行的作品点赞关注收藏养到3到7天就可以发布作品了对吧？就是你比如说我这个账号它就没有养成，为什么呢？我这一账号主页全是美女全是美女。当你的主页的全是老照片修复，好，说明你账号养成了我们该搜什么呢？搜老照片修复搜老照片修复你会发现非常多老照片修复或者老照片动起来老照片动起来你看有这种搞怪的也都有。你看你但凡随便发一个，你能让视频动起来，它都非常厉害数据都非常非常好的你看数据非常非常好，很怀旧的，非常怀旧的对，我们就是通过这种形式就多看就可以了。你包括抖音也是一样的抖音也是一样，包括视频号也是一样的对，好，那么我们当你的账号 OK 养的差不多了之后我们该如何去进行发布呢那么 OK 作品发布作品首先呢，我们的作品标题我们要清楚的知道我们要占据搜索关键词占据搜索关键词，除了热门推荐我们还要搜索关键词那么标题对吧，你就写什么呢我们先正常的上传就比如说这个同例我以小红书为举例所有的平台全部都是一样的所有的平台全部都是一样我们标题就是什么呢AI 唤醒沉睡的老旧照片，让 AI 让老照片动起来或者说看到 AI 让老照片动起来，这一刻我泪目了或者说你有你自己的视角，什么已故的奶奶已故的奶奶对吧，已故的奶奶怎么着抱着我怎么着的就是乱七八糟这样就可以了这标题非常重要标题非常重要再一个呢就是作品文案嘛就是搜索你的关键词找你的同行然后直接把他们的文案给扒下来就可以了那么再一个呢，记好了就是什么呢？发布的时候要加话题加什么话题呢老照片修复老照片等等这些话题你可以话题老照片话题老照片老照片修复老照片翻修翻新变清晰等等对吧老照片非常多，你看
3.7亿啊，3.7亿，所以说这个就属于真的就是一个风口热门项目啊，风口一个热门项目啊，对。那么这个呢就是关于我们的作品的一个作品的发布，我就不带着大家一起发了，就是这样，大家发出去就可以了啊。那么我们正常你看发完了之后，对吧？爸妈直接哭了，旧照片变视频，超有生命力 ，AI 唤醒尘封的旧照片，把旧照片生成视频啊，怀念回不去的老时光。你看很难人的，那很难人的。好，我们正常发完了之后对吧？我们该如何来进行引导如何来进行引导用户到你的私域里面来呢？对吧？你看他们一定就会问请问还原怎么收费呢？你就跟他说私我同一些也都是私他找到你私聊之后，你就正常让他加你的微信，你看或者说是这样，对吧？做一个调视频多少钱？最好的话先加到微信里面加到微信里面，然后再对它进行一个报价，然后怎么做呢？对吧？你就可以去搞这个那么我们这个呢，就是关于说我们的一个发布作品需要的一个注意事项。那么我们下一节课会跟大家说一下它的一个多重变现以及说小红书商单以及说对吧？这个视频号分成闲鱼也好，或者说引到私域里面你该用一个什么样的话术该用一个什么样的话术去发给他，从而来进行开单来进行变现那当然，大家如果有任何不懂的，也可以添加我的微信，免费向我提问。好。那么这一节课呢给大家来拆解一下关于说这种全网爆火的 AI 老照片我们该如何来进行变现。它的变现方式非常非常的多。那么你可以在公域里面直接变现在公域里面直接变现。你比如说对吧你像在小红书商单或者说视频号分成对吧？小红书商单、视频号分成等等这些都可以都可以。关于视频号分成的话，大家可以直接去视频号里面去开通，然后呢把作品发到你的视频号里面，它就会有正常的结算那这个收益还是挺可观的就是一天1000、2000的这些都是这个小钱你可以怎么样呢？对吧？你把它既做着视频号分成，既做着小红书商单，你又做着私域，什么意思呢？你把作品发到这儿你挂上视频号分成的东西，它平台给你补贴给你这个广告钱，然后呢你再把它引流到微信里面来，你再卖这种教程，或者说你直接卖老照片都可以的包括淘宝、闲鱼都是这样的一个逻辑闲鱼去发你看让老照片动起来你看发完卖完了之后，对吧？你就引流到微信里面来了之后引流到微信里面来之后，第一你可以选择给他制作这种照片，第二你可以选择出这样的教程。你比如说把我的这个课发给他，对吧？你收个199，然后把我这个课发给他，然后让他搞起来你就相当于收徒嘛就是我们是可以赚2份钱的1份钱，对吧？我们并不是说我们这两种变现方式呢，我们只能选择一种，而是呢我们2种都可以做。我们把视频，对吧？同样都是发到小红书视频号发到视频号，我们赚视频号分成的钱，也就是这个钱发到小红书里面，我们赚商单的钱那么好，如果有人问你你把它引流到微信里面来，再赚1份的钱，要么呢你就说我给你修复老照片1张多少钱，要么你想学这个教程，好，我卖给你多少钱，199、299、399，你卖给他1本万利做收徒做培训都是可以的对。那么这个呢就是关于我们的多种的这样的一个变现当然大家如果有不懂的可以添加我的微信免费向我提问的OK。那么加到微信里面来之后，还会有一个成交话术那么这个成交话术呢，就是最好的话就是你提前设计好一套话术有人咨询你就转发给对方添加你好友之后，你问一下他你是做视频还是要学习技术，然后呢对吧？对方看对方怎么回，对方说我要做视频，你说做视频的话61个提供1张老照片然后加转账等待出视频就好了，24小时内就可以给你搞定然后呢对他如果说是学技术的话，你跟他说老照片的视频教程199
啊，全套教程啊，包含老照片素材、视频制作工具啊、二次剪辑、账号运营、引流技巧等等等等这些啊，你说我都给你提供啊，我都给你提供，这是全网最火的项目，早上车早吃肉啊，你就这么跟他说啊，没毛病啊，没毛病。对，那么这个呢，就是关于我们的一个变现方式，我们也是通过这种方式，现在基本上一天呢能够赚不少钱，因为这就是一个热点项目啊，你现在去做啊就有钱赚，你可能在以后再去做啊就不会赚的这么多了啊，但是这个需求是一直存在的啊，只不过呢近期爆火啊。好，那么这个呢就是关于我们的一整个的变现方式啊，一个变现方式啊。好。